風颱愈來愈大，台南大內區的古農天才拄拍鋪仔光，就趕緊去搶修這窟內甲。那佇個歸仁區的釋迦，各村個外季就要採收啊，農民嘛是趕緊先土地啊來做防護。另外，佇個奇美博物館，嘛有針對這戶外藝術品專門來加強固定，希望把這波風颱所帶來影響降到上低。強烈風颱包圍我境，這戶拄好當咧第一期採收的台南大內鹿來山區的農民帶咧等，透早天拄光，趕緊採收。果農無奈講，已經熟的鹿來，便若拄到強陣風，就會開始落果，雨水就會造成爛根。舊年受到低溫影響，收成剩3成。今年真無簡單，產量恢復，煞有風颱來擾亂。對此帶來運銷合作社嘛頭擺和熟食餐飲業者合作，甲熟的先捌落來，通做無共的料理。嘛拖咧等，啊，所以幾點個來加班啊？6點嘛。有搭配一些素食業者，他們就在颱風前採的這一批，然後他們運用在颱風過後之後，他們把它入菜，然後取代他們一些素食本來要用的一些根莖類的菜。鏡頭來看規定的釋迦園，離採收剩1個月火，果農甲大意，唔若提早套鹿仔保護，佮甲果樹甲鐵條拔條咧，就是要甲要收成的果子顧好勢。先甲調手機哦，調迄個固定的。固定好勢啦。係。伊敢會驚風？這敢會驚風？一定驚風的啊！啊嘛是驚雨。除了農作物的風災，奇美博物館戶外藝術品那專門改備，官方和藝術家團隊合作，替草埔頂面的河馬家族的展品加強固定。今年6月底，因為大水後，地書這隻上大隻的河馬煞撈起苗蘇湖，這回因驚去發生，嘛加強防範。對河馬而言，它可能不知道颱風。但是我們人知道，所以我們是為了要保護它，我覺得還蠻好的措施。3根繩索，然後去把它綁住它的那個上顎的部分，讓它湖面高漲的時候，它也不容易再去漂浮。氣象署預告，包圍風颱暴風圈會佇7月入來台灣4周圍海峽和陸地。面對這粒風颱，各產業攏唔敢放外活，提早做好準備，唔望甲災害降到上低。記者蘇台南採訪報道。